Leo 聊世纪，天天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波斯人对上波西米亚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介绍一下蓝方选择的文明是波西米亚人。波西米亚人最大的特色是挖金挖石的技术是免费的，而且他的修道院里的宗教狂热跟神圣思想可以提升村民的血量跟移动速度，而且他是唯一一个可以在城堡时代研发火枪兵单位的，如果不算土耳其火枪兵的话，他是唯一一个可以在城堡时代就产生火枪兵的文明的。那波西米亚人呢，他的打法是非常多变的，可以打这个战车爆，或者是打这个单 TC 出战车，或者是上帝王时代打枪兵配火枪，还有这个榴弹炮组合，打法比较偏向步兵跟火枪跟工程器路线，所以这个现代化部队也是在说这个波西米亚人的后期。好，那中间这里有点搞事，波斯 Hera 怎么一开始就拉村民过来了呢？那 Hera 这边是选择了波斯人，这村一直往外走。好，那波斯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的 TC 的工作效率是非常快的。哇，我怎么觉得他要 TC 爆了？而且他的城镇中心是一般的城镇中心的血量两倍啊，所以波斯人的 TC 爆也算是最强的。但也有人会说条顿也不差，但条顿是伤害上的优势不太一样。好，这边波西米亚人直接野猪被拉走，这可能要射掉野猪了。好，这里一冲过来打架，那现在 Hera 前期点下织布技术的关系所以村民血量是比对手波西米亚这里还要多的，防御率也比较高。OK， 这时候对手意识到了，哇，这家伙有织布啊，直接被收掉了一村。好，上面这只村民还在努力射猪，好，但这只村民可能要被打掉了。好，那用这只狮头去打野猪最后一滴血，那野猪会直接消失掉，不会变成餐盘。好，那 Hera 这边也是被换掉了两只村民。好，这一只村民应该是跑不掉了，十滴血，直接围起来，那这边就是一换一了。但 Hera 这边是经济战损二，所以他有一只村民被野猪顶死了，还是被狼咬死的。哇，那 Hera 这边村民数很少，哇，这只村民也被刷掉了。好，最后是由波斯人拿到两村的优势，最后伺候也活了下来。波西米亚人前期打得有点胆战惊心， OK， 这里有点小小断村了，然后点个织布技术拉一下野猪， OK， 射死这只野猪，待会要放下落，不然要断村了。那 Hera 这边前期死了三村，还要再去 TC 爆吗？看一下，这里又拉了两村，这里真的是要 TC 爆吗？怎么觉得好像有点怪怪的好，这边看一下经济配置现在目前看起来蛮像是要 TC 爆的。好，这两村过来打架，先把对手的村民给围起来，这个木房子赶快修理一下，再敲一下，好，再继续打， OK， 房子继续敲，右边两边再单挑。好，换对手也想把 Hera 给围起来，这边有机会围起来吗？看一下，赶快走出去，不要被围走了。好，两只村民先跑掉，三只村民在后面继续追逐。Hera 开局又在搞事了这个搞事打得还蛮有特色的这应该是非主流开局这个在其他的战术来说是相当少见的所以非主流中的非主流。好，这里稍微围一下，稍微逃了，这里不行哦，这打去会有危险。好， Hera 这边被围起来，对手也会关村民的。关村民之术，好，两边对打一下，好，扁掉，居然还是逃脱成功了。好，这里再围一下，再围，这里再围，后面再围，围，下面再围，来不及，这边失误了，稍微被卡到了一下下。好，这只村民想要围木墙，但来不及。好，用村民卡位一下，哇，这一招是这个魔兽争霸也会有出现的招数用单位卡，这招好像在，还死了，肉马也死了 ，OK， 那这样换起来就 OK。那对手这边确实也被搞到了一下下，有点稍微 TC 闲置了一下。
好，右边看起来是已经可以很好的农上去了，但一个对农情况下来说，波斯人是有优势没错，但为什么这里出门啦、啊、我刚刚想说为什么他收进去，哎 ，Hera 这边有想法，还是要来吃野味，但我觉得这个说明书应该是要来 TC 爆了啊。那 TC 包是什么呢？就是把自己的城镇中心给删除掉，然后再去敌方哦盖新的城镇中心哦，用自己的城镇中心去压制对手的一个打法。所以城镇中心有血量优势的文明哦，就会更有优势一点，或是这个驻军哦更多一点的人口会更有优势，像条顿哈、哦。那有人说拜占庭呢？拜占庭算是小小加成哦，但并不明显，最佳适合的应该还是波斯哦，再来就是条顿哈。然后再是拜占庭，这里用一只残血的村民去围，用残血的村民去围对手。好，这边想要堵掉一个口子，有机会吗？赶快打一下，对手低调进来。是。好，这里赶快走。然后对手说了一下那个，有可能是那个，他刚刚确实在发呆。好，但 Hera 的 TC 闲置时间来到了54秒，但是已经没 TC 了， TC 早就已经爆开，这边顺利敲下了城镇中心。哇，那这边要防 TC 爆的话，最好是要这边一直敲木墙哦，好让对方没有办法敲下这个城镇中心的地基哦，就是最好的做法哦。好，但这边最后还是让 Hera 成功盖起来，这边赶快马上收村。那反制方法来说我不太熟悉哦，讲实在的，这个遇到了我就会想要直接跳 gate 了，我觉得有点浪费时间、啊、觉得这个不是我想玩的范围、哦、我就想要直接跳了、啊、那正常来说就是要去挖木头然后去修 TC 对射、啊、那也有选择不对射的方法、啊、像这个情况就是不对射的方法、啊、就是去挖木头然后去修理，然后后面找机会去开农田。那这里还是要赶快、哦、升到封建时代、哦、稍微断村没有关系、哦、这里是要赶快升时代上去。那如果你是选择不修城镇中心的打法、哦、那就要赶快存一些木头去开第二个城镇中心出来，那待会这些农田、哦、待会也要删除掉，不然会被 Hera 给直接拿走。好，右边这个伐木场有点危险，现在很多村民在集火当中，这里伐木还是相当舒服，这里三只村民赶快修赶快修。待会 TC 可以考虑开在有肉的地方，例如这个算有肉啊，香龟，或是下面这个位置，但太远啊。对，待会开 TC 的地方要想一下啊。那现在波西米亚这里是有补下这个修理的，并不是完全没修理。好，那这边只要 Hera 放十只村民在里面，其他村民就可以出去打仗，因为箭矢数量这就是零加死。好，那波斯这里继续敲。好，波斯米亚这边封建时代还有20秒。哦，这里屠戮进去，哇，3-3 ，Hera 会赢吗？感觉有点微妙，感觉波斯米亚村民会先死。好，但 Hera 也会被换掉，一换一。好，这里直接走出来 ，TC 不会射。哎，有要修吗？城镇中心，再一下就要被射掉了啊！看起来是不修了。那这边农田要赶快删除。好，那 Hera 这边要赶快抢农田，回头先抢农田先如何？好，那新的 TC 要盖哪呢？波西米亚人升到了啊，这个封建时代，现在可以考虑先下一个射箭场了。OK， 先下射箭场。线下射箭场或者是马厩都可以哦，我是觉得射箭场会比较强力一点点啊。那有小弓的话就很可以有效压制对手就去过来 TC 爆，因为波斯的 TC 爆并不会只射掉你一个城镇中心哦，然后就停止进攻了，它会一直延续这个攻势的。那工兵单位呢可以很有效的去操作对手的村民。哇，这里低农田攻击低掉了。好，黑老这边打了一个超强前压波斯 TC 爆、哦、村民数已经差距打出来了、哦、32村打23村。波西米亚这里顶下一级射，这里要很好保存自己的工兵，这里要拉些村民去掩护一下工兵才行。
只要工兵能活着，而且有一级色，波斯一面啊就可以有效繁殖。这里挖金矿也在偷偷挖，所以这里细节做得相当细。好，这里往后拉。好，工兵继续拉操作。哎，村民被吸引走，这里要小心哦，不要让太多村民被引诱开来。好，上面补了一个新的城镇中心。好，开始射击。右边残血的要不要先抓掉？哦，应该是没有时间看，有点忙。好，村民赶快还是贴到了工兵后方，千万不能让波西米亚的工兵数量起来，这边直接变成一个超级大乱斗现场。好，但是工兵数量还在慢慢堆叠，三只工兵继续往后拉，那个工兵的移动速度是比村民还要快的，所以走 A 这个打法是可行的，但把所有的控制力都放在这个工兵身上，下面这个村民呢还是要稍微控一下。 OK， 这边村民数量越少，波西米亚 Hera 有点难打了。哎呦，射掉追逐村民。好， Hera 村民数还是领先，30村打14村。哎呀，领先的还是一倍村民。好， TC 盖好，赶快收村，让 TC 去修理一下对方的村民。 Hera 这边村民数还是很多，这次工兵有点危险，残血。好，工兵数量来到了5只。这时候 Hera 见状不妙，赶快升到封建时代。有工兵的话 ，TC 就不要随意去有这个工兵单位 ，TC 就不要随意的低调了，因为他的工兵可以阻止你去盖新的城镇中心。如果你是 TC 爆的那一方，遇到这个情况是赶快升封建时代，开始转打封建。那家里的资源可能要稍微防守一下哈。啊，待会要盖个箭塔，或是先把自己围死，尽量不要让对手抓到在家里的这些村民哦。好，这里用村民稍微围一下，击倒了几只工兵。哎呀，这里工兵4只直接倒光，波西米亚这里尴尬了。好，那村民数目前是15村对29，艾拉这边是村民上的优势，非常巨大的。那以 Hera 这边的资源量来说，是可以考虑直接黑跳城啊，黑跳城应该是 OK 的。这里要不要再继续撒农田呢？啊，其实肉类是很充足的。好，这里没有打算哦，黑跳城的样子哦，补了一个军营，还是要直接转射箭场，然后兵工厂呢？还是直接转一个马厩呢？啊，这边都是 Hera 去做的选择。如果要黑跳城的话，这里就不能按太多的兵哦。好，现在木头有点缺。哎，结果这边想要伐木吗？哎，村民直接拉走，因为他已经知道工兵来了。好，这边工兵已经出发了。那来看一下右边这里，哎，农田的村民早就已经拉走了。到了左边这里，哎，想要盖一个新的伐木场。Hera 这边生时代稍微有点尴尬的地方是没有太多木材。哇，这边还被偷抓掉了几只村民。好，这里有些村民没有事情做，去偷打一下人家的房子，但是被工兵给克制住了。好，现在 Hera 很尴尬，虽然有资源可以上城堡时代，但没有足够的木头啊。好，赶快找个地方好好的伐木。啊，这边一过来看到家里已经只剩下4片空田了，没有人在种了啊。那这时候波西米亚应该有意识到，啊，应该是绕干了，但是去了哪里不知道啊。好，这里再补一些房子。 Hera 这边想要赶快拉出一些木头出来，点这个兵工厂跟市集。这个市集如果能早点出来的话，买卖调解也比较快。待会应该会先下市集，然后再去用买木头的方式买上这个城堡时代。好，这里村民可以再继续按，目前是21村打33村，波西米亚人的村民数稍微有点起色哦。好，这里村民直接拉走。好，想让工兵一直在控农田很难受啊。好，这三只村民不知道 Hera 会不会看到，这个距离好像有点小小远啊。哎，结果是先补射箭场啊，受不了。这里可能会按个什么毛兵之类的先挡一下。哇，这个直接经济封锁真的是不太好过啊。好，这里补开一个新的房产。
待会这里就可以顺利伐木了。OK， 右边这里有工兵，终于找到了金矿处的村民。这里金矿处村民六只在追逐工兵，工兵可以只拉打。好，这里毛兵出来，终于可以挡住这里的骚扰。好，家里稍微维持，补下了一个兵工厂。波西米亚人这边经济有点爆炸，好 ，TC delay 有点多。来到2分58秒，那这边村民按了很多，应该是不会再继续啊这个扫下去了哈。好，这里四只工兵过来想要截胡，这个截胡能够顺利吗？哇，射掉！波斯这里点下了一级射。哇，这个截胡有点伤啊！哇，又射倒了一只。对了，这边有点小伤，39村对30村。好，这边点下了一级射，毛兵终于可以打掉了这些凡人的工兵。那这个弓箭手还在追啊，就是不放过黑拉村民。黑拉左边的伐木工暂时没有事啊，但金矿工已经被抓的差不多了。好，点下了一级的工兵铠甲，黑拉这边直接打一个大弓箭。好，但资源量也快要可以升级到城堡时代咯。好，等一下城堡时代买卖一波。一上城堡投石车一出来，波西米亚应该就有可能会打 GG 咯。这个没有办法可以去反击投石车啊，还有骑士啊。好，这里工兵被压得有点烦。先拿走，好，工兵铠甲补下。好，这坨毛兵继续追。这个 TC 爆后面打成这样子也是挺特别的啊，但是两边 TC 还是离得有点近，但这个这对 Hera 来说还是相当有优势的，说明书目前领先，而且待会工程器制造所一出来，这个情况就会有大大改变了。好，这里毛兵继续追，投工兵投到最后一只全部收掉， Hera 的毛兵控制还是控得很好。现在波西米亚也点下城堡时代，两边都剩城堡时代。好，这边要转马厩了，双马厩。好，黑了，这里赶快补一下工程器制造所。工程器制造所，赶快先补，直接补在你脸上。怎么办？波西米亚要不要先按几只落马呢？马凯一起点下，先按几只落马，压制一下这边的毛兵，不然真的是无法无天啊。好，但波西米亚想要坚持升到城堡时代，再去出骑士。但波西米亚的马是有点偏废的，这时候也没有办法可以去点品种。好，投石车按了一台出来。那 Hera 这边要防止对方骑兵来骚扰，选项就是自己出骑士，不然就是要出枪兵或骆驼。好，自己直接走到了田里，逼对手收村，想要用这些毛兵榨取最后的价值。这边先砸一只村民，继续贴着。大家知道升到城堡时代的毛兵完全没有效果，如果可以让对方收村的话，这些毛兵也是价值连城啊。好，看到骑士一出来， Hera 这边是选择了撤退，没有打算要直接硬刚啊。投石车硬刚的话，骑士很快要解掉。好，后面要补一个马厩，再补一个修道院如何呢？
好，上方的工兵最后还是抓到了伐木工啊！哎，这里伐木工最后还是难逃被抓，但是这里村民直接反击两只工兵回去，哎，反击的很快速啊！这里怎么一个孟加拉虎？哎，在追，我是一只老虎。这里野生动物好像有点多啊。OK， 四只骑士。这里没有打算出骆驼，先用骑士这边硬刚。好 ，Hera 点下了品种，但波西米亚僧侣也已经点出来，骑士直接上前，投石车应该是逃不掉了。毛兵上前一投，投掉僧侣。OK， 好，但是这个交换来说 ，Hera 是比较亏的，僧侣只要100金啊，但投石车要135木啊。135金啊，讲错，价格对了，35黄金啊。好，左边这里黄金也被挖，这里也是啊。Hera 这边的黄金数是还是蛮多的啊，14个挖金。在 Hera 这边已经进入城堡时代，两边距离靠这么近的情况下，有没有考虑挖石头呢？好，这里赶快着想一下，再次收村，把这个僧侣收到了城中心里。这一波压制 Hera 是拿到了极大的优势。要让对方长期收村就不亏，那现在波西米亚这边要继续守住的话很困难哦，每按一只骑士就输个20滴血，这里还是要靠枪兵吧，这里出枪兵的话可能会比较好，毕竟波西米亚的枪兵比较能扛骑士，但是如果出枪兵的话就没有骑士可以去解投石车。好，这里是波西米亚的一个压力点，出什么都不太好打啊，出骑士的话是比较能应对现在这个状况，但是以体质上来说很容易打输对手。好，后面要不要开一个新农田呢？好，投石车一出来，不是打僧侣，是先砸 TC， 但好像是没有控好。哎呦，赶快收村！这好像砸到了，有点残血。好 ，Hera 这边两台投石车继续给压力。现在骑士数量有点少，只有5只而已。好，这里三只僧侣要小心。哦，差点被拍到。好，残血的骑士先拉走，骑士也被招降，两边变成骑士僧侣大战。你招我，我招你。哦，但是 Hera 这边有投石车的先手伤害哦。好，投石车赶快往前压。僧侣赶快到后面帮忙骑士补个血。好，修道院补到第二个。那波西米亚的僧侣是很强的，利用时代可以点下机关，僧侣还不需要黄金就可以制造僧侣科技，是这里要赶快点个救赎思想反击一下。那波斯这边僧侣科技就只能拿来招降敌方的骑士，没有救赎思想，波斯的僧侣算是数一数二烂的，但是以单纯招降单位来说，它也是可以勉强用的。好，右边多功能器一出来，打掉了一只。哎，这里一个互换擦边球。好，这里再换一下。哇，这里也要被换掉了。Hera 这边是换得很好。TC 被打掉，完蛋，来不及修回来。这边一直在看救赎思想的制造时间，结果自己的 TC 爆了。僧侣第一时间也是被两只骑士上前一追，这个投石车直接砸烂大量的骑士。Hera 这一波打得非常漂亮，波西米亚想要靠僧侣反击回去，还有机会吗 ？TC 都没有了，村民出去被打出来，对手打出了GG，我们恭喜 Hera 拿下比赛的胜利。哇，这个 Hera TC 爆很久不见啊，波斯 TC 爆这个影片在我们频道上也是很少见啊，没想到 Hera 今年啊也拿出了这个战术来用。那这个战术来说实在上到底好不好用哦，有点看变数哦，跟对手的应对能力哦，还有对手有没有提前防，所以稳定性来说一直来说都不是一个很主流的打法啊。这个打法也算是有点凑巧啊才可以成功的啊，并不是每次都可以这么顺利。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马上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